该出发了，确实该走了。还有不到2个月，这就到冬天了，这一年就这么快过去了。打算去上海啊。过年的时候想去，因为疫情没去成。这次还是去上海，找点事情做。具体干啥现在也不知道，到了再说吧。世界上有很多的东西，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。你能带走的只有自己和自己的脾气。你曾拥有最美的爱情，你听过最美的旋律，触摸过一个人孤独的恐惧，也看到过最美的风景。家人们好，我是航海。车子都已经收拾好了，准备出发了。基本上没什么改动，现在就是把备胎挪到了外边，这样车里面的空间会腾出来一点，毕竟咱们的车小嘛。然后其他就是一些小的改动，现在也没啥事，给大家看一下吧。接了一个水泵，这样用水方便了。以前每次用水都是把水桶拎出来，这样省得往外拎了。这还是以前的那个水桶，没动，就是加了一个水泵。这个好像是15升的。世界上有很多的东西，你生不带来，死不带去。你能带走的只有自己和自己的脾气。主要改的地方就是前面加了这几块铁板，这样停车的时候就可以放点东西啊，水杯啊啥的。其实一直想的就是把前面的这些空间怎么利用起来，现在也没有什么好的方法，先就这样吧，等以后有好的主意再改。原车的仪表没用，都拆完了，现在加了，这是一个给手机充电的。也就这样，比较简陋，也能保证一个基本的生活。因为去上海没有找到活以前，生存的压力还是比较大的。有这个小3轮，生活上最起码不是那么让人焦虑。感谢您的一个关注啊，我是航海。要是没有意外的话，咱们明天或者后天就准备出发了，那就谢谢大家。